生而无畏，战至终章，送你天才兵法五字真言，主要靠直觉。通报姓名就不必了，本将的时间很宝贵的，我想要的胜利没有拿不到的。辛苦你们打扫战场了，鹰击长空，再接一招，展翅成风。这个年纪不热血战斗怎么行？醉卧沙场，君莫笑。哎，每场战斗都是重复的开头。白羽发间插，流星腰后挂，常怀报国志，何处不为家？本人就是队伍的旌旗，兵不厌一炸再炸，兵不厌炸，城头画角起，飞鹰踏云出，乘风展翅，出现了传说中的不战而胜，除了帅气，无话可说。飞鹰之势，无人可挡。烽烟点燃落日，我点燃战场。还有一招，嘿，是个连招。将军，我回来了，将在外，军令有所不受了。接招，犒赏三军，火锅走起。来者何人？本将在此，胆敢夜袭凌云之志。清醒点，兄弟，日常战就如此，上达日月，下至山川，泱泱无土，与你何干？